又到了咳嗽痰多的季节，介绍4个穴位，让你不花1分钱就能见证中医的博大精深。第一个是天突，就是脖子下面这胸骨上面这窝里只要持续的按揉。那这里呢有一个缺点，就是你不会按的话，它容易作呕，所以注意第2个穴位，就是手掌这里的鱼际穴，就在大拇指掌骨的中间，手心和手背交界处，持续按揉3分钟以上。第3个穴位一定要记好，它不仅是对于这个咳，就是手腕上面的列缺。怎样取穴呢？双手伸直，手腕也伸直2个虎口相交，你这食指所指的位置就是列缺了，持续按揉3分钟以上。假如你现在正在咳嗽的，你可以现在就按它个3分钟，看看是不是就止住了。那它为什么叫列缺呢？这么古怪的名字。这列缺它是一个人的名字，就是闪电之神的名字，就叫列缺。因为电闪雷鸣之后就是倾盆大雨，就把一切污浊都冲洗掉了。痰也属于一种污浊的东西，所以列缺是相当厉害的。而且你看闪电的时候这个从天上到地下咵它就下来了，好像有破天荒的洪荒之力，而且它是天上地下无所不到所以一定要记好了这个列缺。就算不是咳，你经常没事的时候你就按这里，它会有意想不到的好处。因为列缺它也属于8脉交汇穴之一，它管的是人脉，就能看出它的管辖范围有多广了。头项寻列缺，有人睡觉睡到凌晨4点左右就会咳，就像闹钟定好了一样的，影响别人睡觉，就按揉这个列缺，你按3分钟看看是不是就不咳了。还有一个穴位呢，就是小腿的分龙。那它为什么叫分龙呢？分龙也是一个人的名字，是雷神的名字。当然雷神不止一个就像财神不止一个一样。那这分龙呢，它是祛痰要穴。按了内的，那你就空心拳你就敲这个分龙。当然这4个穴位你并不需要都操作一遍，你只要选2个穴位操作就足够了。比如你就按这个鱼际和列缺。那既然这么好，医生为什么不教会病人呢？一个呢是西医他不懂这个经络穴位，就算他懂因为病人都在排队呢，实在是太忙了，他没时间教，所以呢这个得靠你自己学。如果你说这个穴位我定不准到底是在哪里是不是差一点就不行不是的，你不用担心。穴位它不是像小米粒只有那么眼屎大一点穴位它有的是比较大的，比如像黄豆那么大，有的甚至还有蚕豆那么大一块范围呢。所以你不要担心不够精准。假如你实在是要精准的，那么可以呢买这一本全身穴位一找就准彩图版的铜版纸印刷真人出镜，这个呢是相当准了那么还要讲一点就是一定要讲一个根本的东西不能只讲一个这个表面的就是根本的。为什么有的人或者有的孩子他容易感冒咳嗽？其中有一个重要的原因大家可能不留意，就是冷饮吃多了。有的孩子冬天还要吃冷饮呢，有的就是冬天不吃，他觉得我夏天我多吃一点总没关系吧。其实你每一口吃下去的东西都算数的，你夏天大量的冷饮吃进去了，它的寒会在体内潜伏下来，一到冷天它就出来了。但现在呢没办法，这些冷饮它各种口味的好吃的不得了，让人抗拒不了。但是你一定要学会拒绝因为鱼和熊掌不可兼得，健康和美味也是不可兼得的。你无法抵抗美食的诱惑，你就只能多吃药；你能抵抗美食的诱惑，你就少吃药。还有一些甜品奶油那些都是又甜又腻的东西，都是生痰式的。特别是冷饮还有饮料，能不喝的尽量不要去。你像这个冷饮饮料，你喝的时候觉得挺舒服，嘴里这个挺凉快的，你喝完了之后呢，你是不是口干舌燥？你还得喝水。所以就算是在夏天降温
解渴最好的饮料还是温开水。